嗨，大家好，这里是百科频道。大家都知道，鲸鱼是一种体型庞大的海洋动物，在海洋中是霸主级别的地位。但是你有看过鲸鱼爆炸的新闻或者资料吗？你知道为什么会有一鲸落，万物生的说法吗？看完这期节目就能得到这些答案了。鲸鱼是哺乳动物，具有高度适应水生环境的身体结构和生理机能，它们并不会爆炸。有时候，当鲸鱼死亡并漂浮在海面上时，其体内的气体会逐渐产生并导致腹部膨胀，这是由于细菌在分解鲸鱼的组织时产生的气体所致。膨胀的鲸鱼可能看起来像是爆炸，但实际上是由于鲸鱼尸体内积聚的气体释放所导致的。这种现象是一个相对罕见但有趣的现象。为了更好地理解这个过程，我们需要从鲸鱼的解剖结构、尸体腐败以及气体产生与释放的过程来进行详细解释。首先，让我们来了解一下鲸鱼的解剖结构。鲸鱼是哺乳动物，它们的身体内部有一些特殊的适应性结构，其中之一是它们的消化系统。鲸鱼的消化系统相对较大，特别是它们的胃部。这是因为鲸鱼需要消化和吸收大量的食物，以满足其庞大体型的能量需求。当一只鲸鱼死亡后，它的身体开始经历腐败过程。腐败是由微生物如细菌和真菌的分解作用引起的。这些微生物会分解鲸鱼体内的有机物质，包括蛋白质和脂肪等。在这个过程中，细菌会产生气体作为代谢产物。鲸鱼体内最主要的气体是甲烷和二氧化碳，这些气体通常在活着的鲸鱼体内产生，并通过呼吸系统排出。然而，当鲸鱼死亡后，气体的排出途径被切断，导致气体在鲸鱼体内积聚。随着时间的推移，腐败细菌继续分解鲸鱼的组织，并产生更多的气体。这些气体积聚在鲸鱼体内的封闭腔体，例如胃部或肠道。由于鲸鱼的身体是相当坚固的，当内部压力增加到一定程度时，气体无法自由排出。这导致了一个有趣的现象：当鲸鱼尸体漂浮在水面上时，内部气体逐渐积聚并寻找排出的出口。最常见的出口是鲸鱼的口腔和肛门。当内部气体在这些出口处找到通道时，它们会以相当大的压力迅速释放出来，导致一种类似喷射的现象。这种气体释放的过程通常被称为鲸鱼爆炸。然而，这种所谓的鲸鱼爆炸并不是真正的爆炸，而是气体释放的结果。当内部气体以高压迅速释放时，它们可能会产生噪音和喷射的效果，给人一种爆炸的错觉。这种现象最常见于一些大型齿鲸，特别是座头鲸。座头鲸是一种体型庞大的齿鲸，它们的尸体在腐败过程中会产生大量的气体。由于座头鲸的消化系统相对较大，腐败过程中产生的气体可以在其体内积聚，增加压力。当气体的压力超过通道的承受能力时，它们会迅速释放出来，形成喷射的效果。这个过程可能伴随着巨大的声音和可见的气体喷射，给人一种类似爆炸的感觉。这种现象通常发生在座头鲸尸体的进口腔或肛门的部位。由于这些区域相对较薄且易于扩张，气体能够相对容易地找到排出的通道。当气体释放后，座头鲸的尸体可能会暂时减轻压力，尽管仍然会继续产生气体，直到腐败过程完成。需要注意的是，这种气体释放的过程通常是自然的，并不需要外部的干预。科学家和研究人员可能会在海滩上发现这样的现象：当座头鲸的尸体被海浪冲到海岸时，其内部气体可能会突然释放，产生引人注目的效果。尽管这种现象可能给人留下印象，这在鲸鱼的自然生命周期中是相对罕见的，且只会发生在死亡并漂浮在水面上的情况下。总而言之，鲸鱼并不会真正爆炸。虽然鲸鱼尸体的气体释放现象可能会产生声音和喷射效果，给人以爆炸的错觉，但这只是由于内部气体积聚和释放的自然过程。鲸鱼尸体的腐败过程是一个复杂的生物化学过程。当一只鲸鱼死亡后，腐败细菌开始分解其组织，消化蛋白质和脂肪等有机物。在这个过程中，细菌产生的代谢产物之一就是气体，主要是甲烷和二氧化碳。鲸鱼尸体内部的气体积聚是由于以下几个因素的综合作用。首先，鲸鱼的身体结构相对坚固，不易透气，导致内部气体无法轻易排出。其次，鲸鱼的消化系统相对庞大，提供了足够的空间容纳气体。此外，环境条件如水温和盐度也可能影响气体的产生和积聚。当内部气体积聚到一定程度时，它们会寻找排气通道。在鲸鱼尸体的口腔和肛门等开口部位，气体可以相对容易的积聚和释放。然而，
这些开口通道通常并不足以容纳和释放所有积聚的气体。当内部气体压力超过通道的承受能力时，它们会突然释放出来，产生喷射和声音效果。值得注意的是，这种气体释放现象并不会导致鲸鱼的完全解体或碎裂。尽管内部气体的释放可能对尸体的结构施加压力，但它通常不足以引起鲸鱼的爆炸或破裂。相反，这种释放过程只会暂时减轻内部压力，而腐败过程仍然会继续。对于科学家和研究人员来说，鲸鱼尸体的气体释放现象提供了宝贵的研究机会。那么，鲸鱼尸体腐败究竟有哪些影响呢？鲸鱼尸体腐败是一个复杂而持续的过程，其对环境、生态系统和人类社会产生广泛的影响。以下是对鲸鱼尸体腐败可能造成的影响的详细描述。首先，鲸鱼尸体腐败会对海洋生态系统产生直接和间接的影响。当鲸鱼死亡后，其尸体开始腐败。在这个过程中，大量的有机物质开始分解，导致释放出氨、硫化氢和甲烷等气体。这些气体具有强烈的气味，可能会在周围水域中扩散，对海洋生物造成直接的干扰。在腐败过程中的氨和硫化氢等化合物可以降低水体的 pH 值，导致酸性环境，对一些水生生物的生存和繁殖产生负面影响。释放的甲烷等温室气体也可能对全球气候变化产生影响。其次，鲸鱼尸体腐败还会对海洋食物链和营养循环产生影响。鲸鱼尸体中含有丰富的营养物质，包括脂肪、蛋白质和碳水化合物等。腐败过程中，这些有机物质被细菌和其他微生物降解，进一步分解为更简单的化合物。这些化合物被称为死亡的有机质，它们提供了丰富的营养来源，吸引了大量的腐生和食腐生物。这些生物会聚集在鲸鱼尸体周围，形成一个临时的生态系统，被称为鲸藻。鲸藻是许多深海生物的重要食物来源，包括底栖动物、蠕虫、贝类和甲壳类动物等。鲸藻为这些生物提供了独特的生存机会，同时也促进了海洋生物多样性和生态系统的稳定性。然而，鲸鱼尸体腐败也可能对海洋生态系统产生负面影响。鲸藻过程中产生的有机物质会消耗大量的氧气，这可能导致周围水域的缺氧，对水下生物造成危害。缺氧环境会导致鱼类和其他水生生物的窒息和死亡，破坏海洋生态平衡。大量聚集在鲸藻周围的生物会竞争有限的资源，可能导致一些物种的过度捕食或过度繁殖，进而扰乱生态系统的稳定性。鲸鱼尸体腐败还会对周围海洋生态系统的物质循环产生影响。在腐败过程中释放的有机物质会进入水体，增加了水域中的营养物质含量，这被称为富营养化。富营养化可能导致藻类过度生长，形成藻华。藻华会消耗大量的氧气，并形成死亡区域，对其他生物造成危害。其次，腐败过程中产生的氨和硫化氢等化合物可以在水中形成有毒物质，对水生生物的健康产生负面影响。这些有毒物质可能破坏鱼类的呼吸系统、免疫系统和生殖系统，导致生殖能力下降和种群减少。除了对海洋生态系统的影响，鲸鱼尸体腐败还可能对人类社会产生一系列的影响。在鲸鱼尸体腐败过程中释放的气味和恶臭可能对沿海社区和旅游业产生负面影响。鲸鱼尸体散发出的强烈气味可能被风传播到附近的沿岸地区，给居民和游客带来不适和不便，影响他们的生活质量。此外，由于气味和恶臭可能会减少游客对沿海地区的吸引力，影响旅游业的发展和经济收入。鲸鱼尸体腐败还可能引发公共卫生问题。腐败过程中产生的病原微生物和细菌可能对人类健康构成威胁。人们接触受污染的海滩和水域可能暴露于病原微生物的风险，导致感染和疾病传播。这可能包括皮肤感染、呼吸道感染和胃肠道感染等。此外，鲸鱼尸体腐败还可能对渔业和水产养殖业造成影响。当鲸鱼尸体漂浮在水面或沉入海底时，它们可能成为渔网的障碍物，影响渔业的正常运作。渔民在捕捞过程中可能会不慎遇到鲸鱼尸体，导致渔网损坏或纠缠，增加捕捞成本并减少渔获量。鲸鱼尸体的腐败过程中释放的有机物质也可能吸引一些捕食性鱼类，导致它们迁移到鲸鱼尸体附近，减少渔民的捕捞机会。鲸鱼尸体腐败对附近的海洋资源和生态旅游业也会产生负面影响。鲸鱼尸体周围的有机物质和腐败气味可能影响到海洋中的其他生物，包括珊瑚礁、海洋草甸和海底生物群落等。这可能导致这些生态系统的破坏和生物多样性的减少，进而影响到依赖这些资源的渔业和生态旅游业。
此外，腐败过程中产生的气味和污染可能对附近的海滩和游泳区造成影响，使得游客和居民对海洋休闲活动的兴趣减少。鲸鱼尸体腐败所带来的问题也会采取综合的管理措施来应对，比如应建立监测系统，及时发现鲸鱼尸体并跟踪其腐败过程，这样可以及早采取措施，以减少气体和有害物质的释放。其次，会制定规范和指南，确保鲸鱼尸体的处理符合环境法规和最佳实践。这包括选择合适的处理方法，如尸体回收、掩埋、焚烧或处理成肥料等。此外，还会通过提高人们对鲸鱼尸体腐败影响的认识，以促进环境保护和可持续利用的意识。综上所述，鲸鱼尸体腐败释放气体的影响是多方面的，涉及海洋生态系统、生物多样性、营养循环、渔业和人类社会等多个方面。鲸鱼尸体腐败所产生的气味、有毒物质和营养物质释放都会对周围的生态系统和人类活动产生直接和间接的影响。这期节目就讲解到这里啦，你对此有什么看法呢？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嘿嘿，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订阅我们，哈哈，还要记得点赞哦。